Hello，大家好，我甜甜。今天的这一期视频和朋友们继续说说中国篮球，说说即将开始的 CBA。因为呢，我的后台有留言啊，让我说说上海。那么这一期视频啊，就说说不差钱的上海男篮嘛。当然啦，如果你们有什么想听的，也可以给我留言。视频前的你，别忘了点赞加关注哦，谢谢大家。上海男篮呢，今年夏天在本土阵容调整当中啊，也是下了大力气的。本土最大牌的引援不是丁彦雨航，而是从三七队签下来的主力中锋闫鹏飞。闫鹏飞虽然名气没有王哲林响亮，但是实用性啊必然要超过王哲林。从性价比方面而言呢，李春江绝对可以称得上是火眼金睛了。如今呢，上海队的内线拥有王哲林、闫鹏飞、张之遥、欧俊炫，阵容厚度啊，照上个赛季相比啊，是完全提升了一个档次。其实呢，对于球迷来说，看一名球员啊是否具备价值，比赛当中啊他所能体现出来的作用就是至关重要的。而如今上海队的新晋内线闫鹏飞，就是在首秀当中啊小试牛刀，在和上海交大的对决当中，闫鹏飞是率队32分的巨大优势取得了胜利，而他本人也是贡献了14分9篮板。完全呢挑起了全队的进攻大梁。那这场比赛呢，在王哲林缺阵的情况之下，闫鹏飞成为了上海队的绝对强点，不仅进攻端极为的高效，还送上了两记遮天大帽，外线三分更是手起刀落。第一场比赛呢，闫鹏飞就将自身的全面性彻底的展现出来，李春江呢也给了他28分钟的出场时间。看到这边内线高塔如此的给力，李春江今年夏天绝对没有白忙。尽管闫鹏飞加盟上海队的过程是相当的曲折，但是拿到了这块冲冠的拼图，上海队各个位置是已经没有任何短板而言了。上海队上赛季呢之所以没有能够杀入决赛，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内线短板太过明显，老将董寒林啊以及中战全部都受到了伤病的困扰，全队只能够依靠王哲林一人全力的支撑。而王哲林呢上个赛季体能并没有恢复到位。每场比赛呢，但凡出战20分钟以上啊，命中率就会全面的下滑。李春江只能够将王哲林出场时间切得粉碎，但凡保持场上的领先局面，都会把王哲林换到场下休息，而这也给了对方强势反超的机会。那闫鹏飞呢，在三星队效力的12个赛季，上赛季是场均出战20分钟就可以贡献11分6篮板，高效性也是展现的一览无余。29岁的闫鹏飞也是正值啊当打之年，因此呢，在合同结束之后啊，也是想要争取顶薪的。然而三星队却给了葛兆宝啊5年的顶薪大合同，并没有满足闫鹏飞的要求。那这种情况之下，上海队是果断出击，和三星队啊，以及闫鹏飞本人进行了长达3个月的交涉，终于是如愿以偿啊，将其签下了。虽然闫鹏飞并没有想到啊，得到想象中的顶薪合同，但是呢，3年 C 类最高档和顶薪啊，也只是相差了50万而已。因此呢，上海队今年夏天下决心啊，进行了内线球员的引进，拿下了实用性极高的闫鹏飞，使得上海队啊，瞬间成为了重冠大热。那闫鹏飞的实用性完全是不逊于王哲林的，特别是对抗端的强硬程度啊，更是要远远超过了大王。今年的上海队内线配置可以称得上是老中青三代的结合，除了王哲林和闫鹏飞以外，欧俊炫属于中生代。尽管呢，这名状元郎在新秀赛季并没有达到预期，而经过了福建队的洗礼之后，欧俊炫的个人能力也是提升了一大截。而最后一名小将张之遥啊，也是同样是上海队未来的希望。布局合理，厚度突出。李春江下赛季啊，必然会带领上海队向队史的第二座总冠军啊发起冲刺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我们就说到这，记得帮甜甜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